兰第2大城哈尔科夫，这一次是把目标对准了游乐园，孩童的游乐设施全都被轰成废墟。而俄国总统普丁专用的末日飞机则是被直击，出现在莫斯科上空。它能够抵挡核爆产生的超强辐射，万一核战开打，将会变成空中堡垒。 平静的游乐园内突然掉下飞弹，将游乐设施炸得面目全非，包括云霄飞车等都成了目标。这是在乌克兰第2大城哈尔科夫，监视器拍下俄军发射多枚飞弹，爆炸此起彼落，相当吓人。You could see the Ferris wheel over there. There was a beer garden, a photo booth. Luckily, there was no one playing her at the time. 俄国国防部表示，俄军已经在模拟能携带核弹的飞弹袭击。俄国总统普丁专用的末日飞机也被目击在莫斯科低空飞行，可能将在胜利日阅兵中现身。它能抵挡核爆产生的超强辐射，能滞空数天不必降落，是普丁的空中指挥堡垒，确保就算核战爆发，他仍可以维持统治。俄国著名的战地记者表示，普丁很快就会被逼得别无选择，只能动用核武，把乌克兰变成巨型核弹坑，有好几个州那么大。 久攻不下的亚速钢铁厂则冒出浓浓黑烟，俄军用重炮及坦克对厂房连环猛烈轰炸。一段画面显示，他们很可能动用了真空弹攻击。 在持续的炮轰下，乌方表示俄军已经突破防线进入场内。 被视为俄军压箱宝的主力战车 T-90M 上周才运往前线，却被拍到其中一辆被乌克兰部队打爆，当场变成一大块焦黑废铁。俄罗斯将在9号举办战胜德国纳粹胜利日的大游行，正在进行各种阅兵演练，多架战机飞越莫斯科上空，其中8架更以 Z 字队形呼啸而过。西方预测，普丁可能在9号当天正式对全球纳粹宣战，扩大对乌克兰的军事行动。但克里姆林宫驳斥，根本一派胡言。记者综合报道。